有的同学已经学的蛮多的，但是有些同学哈、哦、还是就是很多东西还不太清楚。比如说第一个问题为什么要问呢？因为哈、哦、这个程式语言呢、哦，如果没基础的话，听的是会比较辛苦一些些。所以这个答案、哦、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这一班哈、哦，答案是，啊，但最多人答对了啊，225这个，不过答对率呢53%啊，也就是说。也就是有一半左右的同学啊，对 Java 好像不太熟啊，不太熟，所以这个往后如果你对 Java 不太熟的话，可能你要补一下，不然的话在上这门课会非常辛苦。好，我可以先跟各位讲一下啊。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身份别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这个班上，看起来完全无关的，反正是起因刚好跟那个。答错率那个好像是完全稳的，然后53是正确的，47是不正确的，反正47是完全不相干的。然后呢有5位是软硬体工程师相关的，好，然后呢非工程师相关但想转换跑道有3位，好，然后还有其他是等一下再看一下到底哪一类，对，那再来的话呢大家的电脑程度47%是集中在这个区块入门啊、哦，所以接近一半的人入门，然后呢有高阶有3位啊、哦，进阶有2位，完全没有学没有懂啊、哦，有5位，所以这个落差其实还蛮大的。也就是说我们这个班上啊，其实基本上 Java 跟 Enjoy 的程度应该是集中在这个区块，这个区块的话就有点。关系，那我们就要做一些适当的调整啊。那有些范例如果讲太快，恐怕大家有，如果你实在是学的比较跟不上同学啊，那还好了，我是有把上课的内容录下来啊，所以你回去多听几遍，至少还是可以跟得上。就怕说你又听不太懂啊，然后回家又不是很认真，那这样的话呢，基本上要学会真的蛮难的。OK。所以如果你是集中在后面的哈，请务必多花一点时间，还有呢哈，参考书可能要多去买，该补足的哈还是要补。另外呢哈，或者是说到我那个部落格上面哈，看上个学期或者我的其他课程哦，你也可以稍微把它补强一下哈。OK， 好，那我希望上课以哪个部分内容为主？啊，那这边的话我们来看一下。最多的就是在哪一部分呢？哦 ，Enjoy 的证照辅导13%。OK， 第一个，这个也是跟我们课程比较直接关系哈、哦。也就大部分同学还是当然会希望能够除了学 Enjoy 的这个部分之外，还可以能拿到证照啊、哦。再来的话，实力多一些 Enjoy 范例啊、哦，然后呢，入门解说，这个部分居然。也蛮多，反而这个跟前面的那个答案哦，跟有相关性，因为大部分同学可能还是 Java 的基础语法还不太熟，这个就有点麻烦哦。OK， 看看有没有时间哦，帮各位做一些补充哈，额外的补充 Java 的部分哈、哦，因为你真的 Enjoy 要学好哈、哦、，Java 是最基本的，也是一般会希望说你有 Java 基础的。不过呢，好，上的学习还是有些同学完全没有 Java 基础啊。不过就是说，从 Enjoy 当中一边学 Enjoy， 其实也就是学 Java 啊，因为两个之间其实没有太大的区隔了哈。学 Enjoy 其实也在学 Java， 那学习动机呢？哈，我们看起来哇，最多的是兴趣，非常好，兴趣哈，因为跟着潮流走就没错了哈，因为潮流总是可以带来商机哦。那商机的话就带来机会嘛，所以你如果当然将来希望能够多一点点收入的话，其实总是要跟对潮流啊。OK， 那再来的话，自我成长，想多学一点东西，有80%的同学，所以这个部分的话，蛮好的，所以大部分同学都是有兴趣。嗯，即便你什么都不会，不过你有兴趣哦，我觉得才最重要啊，不要说你想学，可是你一点也没兴趣，是因为被逼来的。那这样应该会学的哦，有一搭没一搭。那未来运用 Enjoy 的领域在哪里呢？最多是只是学习，还没有想到运用的层面。
啊，可能这个领域还是太新的啊。那是否有智能手机？我们看一下，是的话呢，是占4%多少呢？74%，啊，所以已经还蛮高的。也就是说，70%以上的同学是有手机的。那而且哈，用得很顺手的已经有占58%，快60%的同学已经有智能手机。这个部分呢，跟上学期比较的话，已经有一个明显的进步了。因为上学期哦，大概只有一半的同学有智能手机，而这学期呢，成长还蛮大的哈。那如果说你是在这个区域的话呢，或者是这个阿德是不知道，反正再看。好，那如果你是在这个部分的话，请各位哈，还是要这个看要不要找个时间哈去续约一下，或者是去找一支可以玩的哈。那是否有办吃到饱？是的，占37%啊，所以大部分其实还是没有办吃到饱方案啊。OK， 那对 Java 是否熟悉？还是这个比较多哈，完全没学过的哈。OK， 42%。OK， 好，没关系。好，再来的话呢哈，我知道会下载的89%，所以大概90%左右同学已经会下载 App 啊，这个是非常好的哈。那再来的话会抓 APK 的63%啊，也就为下面越少人知道。OK， 那越下面当然难度越高了哈。那我们后面也会逐一哈，慢慢跟各位做说明啊。那第一个当然你要先把环境建置起来。不过呢，上学期的环境呢已经又更新了，像我们上学期用 Eclipse 3.7，才隔一个月的时间 ，Eclipse 更新到4.2。哦，那上个学期 Enjoy 的 SDK 还停在17的版本，现在已经变多少？已经变20了，好，然后 JDK 本来是 1.6 了，现在已经变 1.7 了，所以你会发现这个产业哈一直在进步，一直在改变，所以呢，你上个学期学的东西跟这个学期用的环境又有一点点的不一样。不过这个一点点不一样呢，是好的不一样，哦，它会越做越成熟，越做呢功能越强大，哦，那当然呢也是值得期待的，因为一个产业，哦，如果没有生命力的话，越做 越难用的话，啊，它不会有人要用，哦，就跟什么呢 Windows XP 变 Windows Vista 的时候，哦，大家骂声连连，有没有 XP 变 Vista， Vista 等于是一个很失败的这个一个失败的作业系统，哦，到 Win7 才稍微好一点点。 OK， 好，大概好了解一下这部分了。那大家大部分都是这个版本的话，2.3